谢谢你，谢谢。亲爱的，起来了吗？我给你买了你最爱吃的那家包子。 继续，继续啊！我我我先走，那个、嗯，早餐给你放在这儿啊！继续。 精彩吗？你来的可真是时候。我觉得我来的也挺是时候的。<laughs> 来介绍一下啊，红蝶，我小婶儿，你也叫小婶儿就行。小婶好，你好。江湖。 我的女朋友，哎，不用介绍，我懂。我刚才不是看到了吗？哼，我女朋友发烧了，把她接到家里面来照顾照顾。发烧了？那你赶紧多吃点。这个，我腌的这个酱菜啊，保证你吃完病好一半。快，多吃点。哎、嗯，嗯。这个包子可是我。 排队买来的特别好吃，还有这个鸡蛋啊、哦，哎呀，非常有营养、啊。你现在生病了，就要多吃点，知道吗？啊，嗯、青菜呢也得搭配好，营养搭配、啊。多吃青菜，别光喝粥啊。谢谢小婶。小婶<时>，嗯、他这是发烧了，你把菜都拿走了，我吃啥呀？不是，这还这么多呢吗？吃这个。 你女朋友生病了，是你表现的大好时机。你就顾自己吃，你根本都不管她。没事没事，我其实也没有那么严重。那可不能马虎啊。那个，我带了很多食材，待会儿我正好炖一锅腌度鲜，给你补补。不用麻烦了，我这两天就回厂里了。回厂里啊？是你工作的地方吗？还是你们自己的厂？啊，对，是我们家自己的厂，叫腾越。 不知道您听说过没有，唐越？那前两天你们是不是有个新品发布会，在网上？啊、对，我真的那个直播，我从头看到尾，很有想法，而且很有创意，我特别喜欢。小婶儿，您这样实力坑您亲侄子，心不会痛吗？我、哦、这怎么叫坑啊？我提醒你，干点正事儿吧。 好好谈恋爱，别天天想着那些没用的工作。哎，你抓紧考虑啊，投一个八字 A P P。为什么？灵啊！你看那令箭荷花，在你房子里没放多久啊，就给你养出姻缘来了。和那花有什么关系啊？是因为你侄子人好，长得帅。那倒也是。嗯，走了。 嗯，拜拜，注意安全啊！嗯。干嘛呀？继续啊。什么呀？继续刚才的事儿吗？别闹！哎，你先别收拾了，我会叫阿姨来收的。 这不是到了别人家里，装也得装得勤快点吗？你和你小沈的感情真好。你看到的只是表面，在他和我妈眼中，我就是个不择手段的投资人。所以说啊，最了解你的还是你身边的。 身边人吗？就这样吧。就这样是那样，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 确定不要我跟你一起去？啊？不用啦，我又不是三岁小孩，你赶紧去公司吧。关心你，你还嫌我啰嗦？看完病之后记得给我发消息，我来接你。知道啦，徐老板。你躲什么呀？我只是想给你看门，想太多了。嗯 谁躲了呀？哎，再见了。 哎，这位家属，哎，您说办完再回来找我一下。行，呃，那您先去吧。哎、嗯，好，那麻烦你了，我现在先去先去办。哎，好。 不去树叶，在这儿做什么呢？你怎么回来了？谢谢。谢什么谢？走，我带你去输液室。 你今天约我不是说要送我什么衣服吗？是的。我都这么辛苦，我还是忘不掉你，高易哥哥。你看清楚我是谁。 喜欢你，高宇哥哥，我喜欢你。你踏实工作吧，别过来了。岳阿姨来看我，我的病也无碍，我就先跟她回去了。 半夜的约我出来，是想跟我旧情复燃吗？现在才发现我的好，我的美，已经晚了。我可是有男朋友的人，你这样做是不道德的。我找你来是答疑解惑的，不是来给我添堵的。活久见，你都需要我来给你答疑解惑了？哟，都喝起酒来了，那看来问题不小啊。说吧。 我会按照正规的公关公司咨询费收你钱，绝对业界良心，童叟无欺。我有一个朋友，呃，他呢喜欢上了一个女生，这个女生呢以前有一个暗恋的男生，虽然两人没有交往过啊，但是这个女生把暗恋男生喜欢的品牌的衣服呢送给了我的这个朋友，所以你说这个女生她什么意思啊？ 你说的是江湖吧？你这种无中生有的小心思可逃不过我的火眼金睛。你就做好你的咨询服务工作，这里不是走进科学 <coughs> 需要你来揭秘啊。嗯、Sorry，好，嗯，那那那那嗯，江湖他喜欢什么类型呢？反正不如我。你都那么自信了，你还担心江湖对人家余情未了啊？切，谁还没个过去啊？ 你不也一样？哎呦，也许他就是个巧合呀、啊。那个品牌，重要的是现在，现在谁在他的身边，那才是最后的赢家。你说的有道理。嗯，也可能。可能什么？也可能江大小姐呢，就喜欢那个品牌的衣服。 然后广发好人卡，逢人就送你一件，你没问问他身边其他人有没有收到一样的礼物？看热闹不嫌事儿大。可惜啊，你现在这个样子，在我们谈恋爱的时候没有出现过。不过呢，恶人自有恶人磨，我还真想敬江大小姐一杯酒。Hello，来一杯一样的，谢谢。 你怎么过来了？公司团建我不出现也不合适吧？什么团建？哎哎，你们俩怎么了？克制点，这是常理。啊，没什么。那个小五在食堂等你开会呢，你赶紧去吧。哎呀，不见为敬。走了。什么情况？什情况穿什么帮？你说清楚。 哎呀！什么情况？谁是、啊哎哎哎啊、你？哎，小胖，你嗯，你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。 这就不好意思了。以后我们腾越每个月都要给大家过生日。今天呢，我特别开心，因为我们腾越终于有了可以庆祝的事情。那让我们的寿星说两句吧。好，谢、嗯、谢，感谢啊，感感谢大家一直以来辛苦的付出。呃，也希望和大家能够一直携手，咱们走得更远。我有信心，我们一起能够让腾越的明天会更好。啊、嗯。 本月的寿星还有尹丽丽、孙四斗、王光芳、孙世明、李东杰，还有张俊莲，大家一起过来许个愿吧。来吧 终于想起我来了、啊。哎呦，老板，您下次来能不能提前跟我说一声啊？我好安排安排呀、啊。不用安排，我想你的时候，自然就会来了。哎啊哎、公共场合，你能不能别说这种话、啊？好啊，那说点别的。我问你、啊，杨、嗯、姐，那身上的西装是怎么？ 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生日的时候，你不准再送这个牌子的衣服给我，我不喜欢跟别人穿同款。你生日还远着呢。谁说的？今天就是我生日，啊，你不知道？是吗？你少来！我了解我每一个员工和合作伙伴的生意。嗯。 那你就有足够的时间，想好到底要送什么礼物。真是斤斤计较，放手！很多人看着呢。没人看。有一会儿看呢。谁看你了？没人看。徐总，小江总，吃蛋糕。嗯、啊，好啊，我喜欢吃蛋糕。吃蛋糕。好。嗯，好。小、嗯、江总。 吃蛋糕啊！嗯，好,好,好,好，好，好，谢谢，谢谢大成啊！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、嗯，谢好,好,好, <laughs> 好吧。吃蛋糕啊！来一口。来一口。哎呀，原来徐总是左撇子呀！嗯、没看出来哦、啊，我之前。来，您快吃吧。嗯。咦<你>？哎呀，掉了呀！掉了呀！来。<laughs> 香湖，来了。 今天展台图出了，自由旗跟我们在同一个展台，但是他们的时间比我们多三倍。什么？他们请了国际模特来做秀。那自由旗这次活动岂不是声势很大？ 把曾经都属于我爸爸的自由棋和腾跃放在一起做活动，无论做成什么样，帝都都是最大的赢家。话题肯定是少不了了，这高一真是打了一手好牌。该做的我都已经做了，剩下这几天我来盯展台搭建。你要不要再想一想有没有更好的推广创意？